来。如果你的奔驰搭载的是这一款发动机，我劝你趁早把它卖了。M264发动机呢，我认为是奔驰历史上最垃圾的一款发动机。今天当我们聊部店就来了2台，这是一台21年1月份上牌的 GLC 300，才跑了5万5公里。它现在报的故障是可变机油泵坏了，其实呢是这一个机油泵的线束跟电丝阀坏了。我们需要把油底壳拆开，才能把这2个配件换掉。这是一台21年5月份上牌的 E300， 客户反映呢，冷车的时候发动机故障灯亮，而且有缺缸的现象。经过我检查呢，它是第3缸缸压不够。其实呢，是什么原因？是它的气门导管漏气。出现这种情况之后，我建议你尽快去检修。如果继续开下去的话，这个发动机就没法开了。我是尔鹏，广东7家店只修奔驰。